启文37篇，箴言23章。我的囝，你的心若有智慧，我的心为真欢喜。你的喙若讲正直，我的心为真快乐。毋通欣羡歹人，着不时敬畏上主。将来一定有愿望，你的愿望袂无去。我的囝，着听着有智慧，互你的心行正直的路，着听叹生你的老爸。你的老母老的时，嘛毋通看轻伊。着要真理，毋通骂，嘛着要智慧、教示、甲明理。正直的人的老爸为大快乐，人生着智慧的囝，会因为伊大欢喜。着互你的爸母欢喜，互生你的老母快乐。我的囝，着将你的心交托我，目睭着注意看我的道路，